香乌龙炭来了来了，阿里山红茶，两片茶叶冷泡茶，一瓶只要35，一瓶只要35。OK OK， 来了，这样真的不会惹怒人吗？哎呦！你是做乌的哦，进来吃卤面，进来吃卤面。人之间的互动很重要，得一拖那个盖小起来。他们要同时招揽，他们要先揽客。我们是路人，要吸引我们的注意。他叫我们，我们觉得想看，我们就过去。吸引我们嘛，好来公来开心，来逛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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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各位快过来，请你们赶快，快来吃卤味。鸟蛋多吃几粒，不会浪费体力。板嘴牙力，惊天动地，无往不利。身怀绝技，顶天立地，醉卧美人妻。好活泼啊！我跟你讲哈，他这个 rap 唱的这么好啊，就东西难吃，那就看那也是杂念。一讲，他卖个卤味也太用力了吧？对呀，不要搞。那你是什么情况底下开心听这卤味？哎呀，当初建湖山的有一位某某经理，就吃到阿伯的卤味，觉得很棒，就叫我进去。阿伯就是你本人吗？是。对，还用第三人称讲话。阿伯，你卖的很单纯哎，就只有这五样。鸟蛋还是哦，还有其他，还有什么小黄瓜啦、木耳啦、哦，拍黄瓜、米笋啊。好吃哎！哎，阿贝很，他的落差很大。他讲话的时候就很好冷静哦。啊，芦笋啊，都在那。宪哥，宪哥，进来进来，卤味卤味。还有人格分裂，对啊，有什么？这个冷泡茶，冷泡茶，清香乌龙炭来了来了，阿里山红茶，两片茶叶冷泡茶，一瓶只要35，一瓶只要35。OK， 来了，这样真的不会惹怒客人吗？它是有开关的，冷泡茶，好 Q 哦。在建庐山已经卖快要20年了，你真的反差好大。我们没有办法适应他的节奏，一个拎进的歪，一个拎进的歪。因为少子化的关系，所以导致学生就锐减嘛，入园人数就减少了。对，5年前，因为我们台湾很流行那个老舍，当时又认为说我也要创新改变。哦，不一样哎，卤味 rap 来一下，来，看他表演啊，一整套的给我们看一下。来了，有哎，啊真的有哎。你是做乌的哦，进来吃卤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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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建湖山冰镇卤味屋，可以买气破表，破表，你才破表嘞！整天又唱又跳，人气爆表，爆表，人气爆表，爆表，很多始终的铁粉在卤味屋围绕，陪唱陪跳，为了见到卤味阿伯在演夜。辞辛劳，感谢各位来自远方千里迢迢，见到帅气的阿伯，大声尖叫！尖叫！阿伯的卤味，哎呦，够够吧，不香不屌，要吃先买票，票若抢不到，宅配卤味寄到家，吃更饱。你若想要吃卤味，现在跟我一起跳。我从我会买，他从唱跳哦，就你以前是做什么行业啊？
哎，赚哦！以前啊，你赚哦，你不干呢？你这一趟没有卖完，人可能就挂掉了。太夸张，有可能。哎呀，怎么太夸张了？咔嚓做啥？哎，咔嚓，哎，做贵金济啊！比如讲，细汉就做你的偶像。哦哦，这个其中一项。做你偶像，粉丝啊，做你的粉丝。好了，做粉丝，谁都赢啦。你安尼一刚爱唱几摆哈？在剑湖山哦，只要小朋友一来，阿伯阿伯，我们要听你唱 rap 来了。九点进园我就一直唱，唱到音乐放进来五点，好就下课。那这些卤味都谁做啊？对，对，那有谁在包吗？你就一直表演。我这样子哦，要感谢我安娜达哦，老婆啦，贤内助，家里在家里面专门做这个卤味，对，啊，你再拿出来卖啊，所以你看现在一摊卤味哦，养活一家人，哎，不容易，真的好吃，哎，他们味道很棒。我们就是这样，各行的行销哦，一定要有他们特别的一个角度，同中求异，然后看到个人啊被吸引了啊来啊空空狂，哎呀，这个是小小啊，气家姐啊，气家的背啊，对，而且看阿贝唱成那样也。不好意思，要买一下。要啦，黑啦，黑啦哦！太厉害了，掌声给他鼓励一下。谢谢我们的卤味阿妹。今天跟逛夜市一样。闭嘴！闭嘴！神经！呀！哎！呀！呀！坐进台北吃最烂的披萨。奶奶应该给我打个记者。记者。当然不是真的，我记得。记得。记得是他用纽约的名字。吃了他一口我就不爽，不爽。这是什么味道？完全不像，不像。他最不喜欢饿的时候上当，上当。让我只想冲进你的厨房，厨房。扇你那些厨师两个巴掌，啪啪。对，就是这么夸张，真是傻瓜，胆子好大。这么简单的食物也会爆炸。对于网上那些称赞，感觉一定是你朋友或是笨蛋。耶耶耶！纽约披萨，不是这个名称。耶，这种味道真是丢脸。披萨，披萨，披萨，没有吃过这么难吃的披萨。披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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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披萨。都爱，不知道的去问狗仔，看到片片我怎么真是期待？到底缺少比上点的扣的，鼻子灌的哪里来？我是必胜客，必胜客没开没关系，我还认识大美了。Oh damn， 怎么会在这？我宁愿挨饿，吃了一口我的认识都比黑白的。想要卖钱，不如去卖面。如果肚子饿了，那我为你下面。披萨，披萨，披萨，没有。修慧姐，你还好吗？修慧姐，谢谢。